老板，我们这个打卤面多少钱一碗？小碗11，大碗13。我们用的这个是什么粉啊？红薯粉。打一打，加上料粉，加上这个老抽，可以调个颜色，亮亮的，黑黑的。开锅下上鸡蛋液。老板，这一锅大约下多少个鸡蛋？40个。40个鸡蛋，50个，600、700碗，能出6、700碗啊！这一锅啊，哇，这一锅卤子就价值7、8千块钱。鸡蛋顺着锅边就这样给慢慢浮上来。哦，加上2颗大葱，对，就是完整的大葱吗？对。待会儿还得把它捞出来吗？不捞。哦，不捞，就一直泡着。加上木耳，还有金针，满满的一锅料。再来上这个腐竹，哇，腐竹也是这样一盆儿。炸豆腐，你们这叫一锅卤半锅料。老板现在一天得做这么几锅？1锅半。撒上姜末，我这姜都切得很细啊。这是打卤面的灵魂，就是这个新鲜的小绿韭菜，像给盖个小绿帽一样。这店干了多少年了？将近30年了。再来上一把蒜和姜，这满满一碗全部下进来，一把又一把，一碗又一碗。这个炸个油，待会儿是浇到上面是吧？就是花椒和八角，这个料一定要炸的这样焦香，呲啦一声，这个就是灵魂的焦油。哇塞，这一锅油都要全部浇上吗？浇满，就是浇一层油啊。有粉丝问我为啥更新慢，那是因为最近忙着收拾家里，没想到我那台放了很久的苹果手表还能在转转上卖1000多，而且我还发现转转不只收手机，就连手表、LV 包、平板都能回收，一键下单就有小哥上门，通通打包带走，特别方便。总之听我的，想快速回收换钱，放心去转转就对了。这个韭菜盖在上面，那个小绿帽，老板盖的绝对明明白白，这就行了，就等着售卖了。我们这个老汤多少年？将近30年了，30年的老汤卤的肉是吧？熬了2个小时的卤树棍煮面，这是头锅卤头碗面，这样一个大碗是13块钱，讲究3分面7分卤，这个加肉就是19块，再给来上这个煮了2个小时，30年老汤煮出来的这个肉卤漂亮，这个大碗的上面夹着这个卤肉。其实它面不多，但上面这个卤子啊，给的量超级足，有卤有面，全部挂在上面。它吃起来是那种很舒服的，滑滑的、顺顺的，能吃到浓郁的那个韭菜的香味儿。